不要说姓名人家讲简单讲几话，可能阮这组年资较老，小女讲伊有压力，吼叫我莫家己听啊。之前我对刚刚于心的见证里面内容提出一些更正应该那次发生的地点也三仙台三仙台，但是三仙台另外一边海边那是太平洋但是应该是算是我们家族旅行叠加他们两个堂姐妹也就是只有他们两个下水其他大人都在岸边在聊天在开讲当我们看到他们在玩水期间不晓得他们已经溺水了那个最小的堂妹她溺水就很紧张一直往旁边一直抓，落尾就抓到鱼心后来两个人都被拖下去于心刚刚说到有一个叔叔跑下去救他这叔叔应该是我我用一种100米差不多7、8年的速度遭遇要还没有入海还没有下海之前旁边有一位妈妈她也是带小朋友在海边玩水她就就近先把他们拉上来所以这是他们当局者迷他自己现在海水里面他不知道香港进来所以我在这边提出这方面人物上面的更正从当然小弟的见证也有但是会一一数算有时候时间上面的限制像以前也是在台东曾经发生过我曾经开的那个军车误闯平交道后面再走对野前面栅栏绑来，后面栅栏也放下来最后全身而退也曾经从那个大概5米高的电线杆上面摔下来有一个受伤我嘛是平安无事有时候见证足多一一数算去讲不完但是从这些见证的背后要让我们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从小就要爱惜自己的身体当我们肉身还是我们发生一些意外状况的时候只要父母亲看到他们都会用最快的速度去给人拯救这些信用一定很宽我们天上的父也是这种情形只要我们信靠他，只要我们爱惜自己的信仰爱惜自己的身体当我们遇到危险的时候，我想我们天上的神他一样会用比我那个跑100米更快的速度来给人拯救另外我有一个感触是说我们现在能够在教会里面接受这种宗教教育这是一种很大的福气像我们在座有很多老一辈的包括我们教会唯一的执事我想以前我受过完整的宗教教育所以说我们新的世代我们能够在综合教育里面有这种完整宗教教育的体系我们应该要好好的珍惜每次能够接受这种完整教育的机会在主里面好好来吸收一些圣经上面的知识以及我们在信仰上面能够奠定更好的基础宗教教育对我们来讲有时候我们以前没有受过完整的宗教教育好像是失落的一代但是现在我们依然能够坐在这边在信仰上面能够和新的世代一起齐心努力这算起来也是对我们一种弥补让我们不完整的过去用我们未来的信仰未来的生命来弥补让我们的生命我们的信仰能够更加完整另外一个感触的是说圣经里面也提到世上的小学有很多学问对我们来说并不是很重要
甚至有一些教育哈，有一些学问都会误导哈。那像最近啊前一段时间啊，一些反课纲的学生哦，他们就是反对一些历史上面的他们不能够认同的事情哦，所以说他们起来抗争，起来抗议哦，以我们圣经我们宗教教育的观点来看哦，让教导我们的小朋友能够认识圣经哦，能够从圣经里面哦看到圣经的历史哦，也包括人类的历史哦，还有我们目前当前的处境哦，甚至我们对未来的盼望等等哦。那所以说，圣经里面以及教会为我们所办的这种宗教教育哦，我们知道圣经东西其实说可能不会被吸哦，所以说我们不能够随着自己的私意来更改哦，所以说能够让我们的小朋友在这边接受完整的宗教教育哦，这也是我们可以应当要好好珍惜的一种福气哦。另外小弟最后刚刚谈到一个我在前2个礼拜送就医到那罗教会新竹建石乡再进去大概内湾再进去可能还要再40分钟我记得上一次去的时候大概5年前那教会旁边有一位邱执事娘因为5年前去的时候他跟我们分享一个见证就是说他们把一些他们去后山他们所谓的后山就是指着司马库斯那个部落他们到那边去访问大概在冬天11月、12月的时候那执事娘公他跟当地的妈妈在聊天来探访看到他们的小朋友鼻水一直流对妈妈说怎么不拿件衣服给他穿啊？你知道妈妈回答那连咱到底做事囡仔咱想的对。妈妈给伊回答说就没有衣服好穿啊。那听了其实感觉很心酸从纳罗部落到司马库斯还要2个半的车程前2个礼拜去邱执事娘正好提到。他们也一样这个礼拜他们也是办宗教教育周所以说在后山有很多小朋友会下来会来参加他们的宗教教育周的这个礼拜的课程他们觉得很高兴我有问邱执事娘有没有人常常送衣服来，他说没有好几年都没有人送过来所以我觉得能够把东西送给有需要的人这种是一种很好、很有意义的活动他们从后山到可能中间还有其他的小教会但是那边可能没有宗教教育他们要来宗教教育上课要2个半小时骑车程不是走路来回要5小时所以说他们还是依然还是有很多小朋友非常喜欢来到距离那么远的地方来接受宗教教育的课程所以说我们看到我们目前交通这么方便有时候都有爸爸妈妈会接送不过也有公车会帮你接送所以说我们也期盼我们在主内的小朋友都能够在宗教教育上面来接受完整的这种训练都能够成为教会未来的柱石作为合乎主用的器皿小弟就以上简单说到这里。